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萝卜报告。这一期呢，我跟刘畅我们来到了云南，然后进行全新第五代斯巴鲁森林人的正式的一个公路的试驾。在之前有两期节目啊，一期是一个静态的关于内饰的体验，还有一期是关于混动版本的，也就是虽然官方很不喜欢叫混动啊，官方一直叫 IB， 也就是智擎版。这台森林人的它的整个混动系统的结构，然后也讲的差不多了，所以这期视频非常简单，就是聊他们动态驾驶的部分。两台车，这边这台是混动版，也就是 IB 版，然后这边这台是 2.0 的汽油版。我今天主要会说这台车，就是混动版，汽油版我就差不多一语带过吧。因为汽油版相对混动版来说，能说的也并不是那么的多啊。汽油版首先我说一下 2.0 的全新的这个 CVT 变速箱，和这个 2.0 发动机直喷发动机的一个匹配，在0到60公里这个区间时速以内，它的响应，然后包括它的一个动力衔接的一个控制都是做得相当不错的，或者说0到60公里这一段跟市面上绝大多数2.4和2.5的 SUV 开着不会有特别大的落差，只不过过了60以后，一些省道国道的超车60到100的时候，它还是就是一台2.0自然吸气的排量，动力就放在这里。所以这就是大概对2.0的一个感受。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开上车直接聊这台 IB 版，也就是混动版，它的驾驶感受怎么样。我想这个也是大家最为关注的，因为这台混动版相当于顶替了以前森林人 2.5 这个最为黄金最为中间力量的这么一个排量，它是要做这件事情的，它更重要，好吧。那让我们正式开始。首先说一个好消息，就是相比它在上市的时候，我在园区里一个很简单的体验，很明显它的整个混动系统的逻辑还有很多细节的一些包括动力的衔接方面都有了很大的优化。比如有一个例子，就是在园区里实验的时候，它在 D 档模式下你踩住刹车是可以原地给车充电的，但是充电转速相对来说比较高，而且整个车都会有一定的抖动，然后现在这个现象就已经解决了。另外也是在园区里，当时在开这台车的时候，在低速行驶的时候，一些电动机和汽油机，汽油机起机然后电动机介入，这种情况下它的一个衔接也不是很好，现在做的基本上也是完全无感了。当然要强调一下，这种所谓的无感是建立在它依然还是一个以内燃机为主的行驶品质的前提下啊。如果你要硬去拿它跟混动的 CRV 那种以电机为主的驱动的混动车去比的话，它的平顺性肯定还没法做到那样的一个水准，只不过通过电机的一个强化，加上本身斯巴鲁 CVT 反应又相对来说一向都比较的快，它可以做到一个起步相对来说很平顺也很敏锐的响应。但实话实说，和 2.0 的纯汽油版的第五代森林人区别不是大家想象的那么大，因为 2.0 的汽油版森林人它的起步的响应油门的逻辑做得也很不错，这个是关于它在低速时候行驶的一个品质方面的评价吧。至于真正需要动力爆发的时候，我是拿 2.5 的排量的这一代森林人作为一个对比对象的，因为我一直觉得 2.5 这个自然吸气的排量对于森林人来说是一个非常合适的排量，动力足够用又带一点点充沛，然后整体来说CVT 的响应啊什么的也都没有问题。现在可能还需要小小的保密一下，但是我在9月底10月的时候为我们下一季越野路书去探路，开的就是一台第五代森林人的北美版，北美是只有 2.5 的自然吸气版本，而且用的 CVT 变速箱很可能也是来自于第四代，就是它的 CVT 变速箱和这个动力总成其实都是更老的一代，但是非常的好开。而这一代 2.5 的森林人已经无缘国内了，理由非常简单，就是说能源双积分，然后它的一个燃油的消耗标准的一个界定吧，到2020年，这些厂商的所有的车辆它的油耗要控制在100公里/5升左右。实际上就算是这台 IB 版的混动的森林人，到了2020年，它现在6升的官方的油耗也是不足以去满足那个时候的需求的，所以2.5的版本是进不来的。那这台车跟2.5的区别呢，平顺性肯定比2.5更好，2.5 的 CVT 变速箱还是上一代，也就是第四代森林人的调教的风格，相对来说比较激进，更像一个 AT 变速箱，而且有时候你踩油门它真的会给你一些档位的落差感和动力输出的阶梯感，可以说是乐趣也可以说是不平顺，这个看你怎么想。但是确实是客观来说让2.5的爆发力显得更强了。
一直以来森林人的 2.5 和 2.0 虽然你看排量没差多少，然后单看参数也没差多少，但是它的行驶的一个品质差距是挺大的，你会感觉 2.0 就是一个正常的 2.0 的水准，没有什么惊喜也没有什么失望，但是 2.5 的却很接近那种更大排量 2.7 或者 3.0 的这么一个感受，装在一个 1.5 1.6 吨的森林人上，所以感受会非常的好。实际上这套混动的 IB 系统相比 2.0 的汽油版，真正让你能明显感觉到它的响应更快的部分，甚至快于 2.5 的部分，更多的集中在20公里每小时到30公里每小时这段加速上，它的感觉是很明显的。比如现在我把时速稍微降下来一点啊，好，20公里时候，这个时候你给油，你会发现，哎，电机在这个特定的时速，它的工作效果还是很不错的。就是这个时候，但是很短暂，过了40你再急加速，或者过了60再急加速，基本就感觉不到，主观感觉还是比 2.5 要弱。像我现在啊，我现在是大概60，全油门踩。肯定比 2.0 的第五代森林人要强一些，但是强的确实不是那么的明显，而且这种主观的爆发感觉远没有刚才我说的 2.0 和 2.5 之间那种非常大的区别，比上一代或者说是这一代的北美版的 2.5 的森林人也要略差一些。这个就是我对这套动力总成的一个感受。说完动力总成表现，接下来我说一说其他这台车我认为跟上一代森林人区别最大的地方啊。第五代森林人采用了一个可变转向比的设计，也就是它的转向齿条是不等距的，一个机械式可变转向比系统。这套系统的优点是什么？比如在一些城市里泊车的时候，你需要转动方向盘的角度不用再像以前线性的一个齿条的转向的年代，你不需要转那么多了，会更轻松一些。而且这一代整体的方向盘的手感也是更偏电子化，就是把这种路感抹得更平，指向依然精准，回正什么的我觉得也没有什么问题。只不过就是它再也没有第四代相对来说那么丰富的路感了。第四代当时路感到什么地步啊，因为第四代其实也是电动转向的助力，但我在新西兰刚开到第四代森林人的时候，我开了很长一段时间，我都认为那是一个机械液压或者至少是电子液压助力，因为它的路感什么的真的包括路面的回馈真的是还是保留的挺好的。而第五代森林人在这方面就不再做这种追求了，它直接的就是把这种路感抹得更平更舒适，轻盈度上倒是差不了太多，但是整体的这种感觉是更城市化更电子化了。但是第五代的这个转向也有一个让我觉得不好的地方，就是它变得不线性了之后，就是它可变转向比了嘛，不线性之后在很多的时候它的操作也就变得不是那么顺应驾驶员的意图了。我说的这个顺应驾驶员的意图并不是指现在这样比较急的弯路上啊，其实这种比较急的弯路上反而感受不太出来，甚至比第四代的森林人感觉还好。可能现在你看我拐这个弯我的手到这儿就够了，但是第四代森林人我的手可能要就是打得更多一些才能过去，毕竟这种转向可变转向比的齿条它的间距不会做得那么的夸张，所以在这种急弯或者说一些弯道比较大的时候其实反而感觉不太出来，包括在赛道里问题不大。真正让你能感觉到它不好的地方就是像在加拿大也好在意大利也好，有很多所谓的高速公路它的限速是120、130，但是它依然会有一些相对来说比较大的弯道，而且这个弯道的角度还会有一些实时的变化，而在这种时候你的车速又非常的快，然后你的这个转向的角度一直在变，这个时候我要修正这个方向盘，要把我自己的车控制在两条行驶线之间的时候，就会发现有困难了。就是我转多一点可能指得太快，我向右就偏过去了，转少一点就往左推出去了，就这种感觉就不太好。虽然是一个事实，就是这种路在国内是非常少见的啊，因为国内的公路都是收费的嘛，国内的基建相对来说也比较好。大家可以回忆一下，在国内的绝大多数这种能让你开到120公里或者130公里每小时的这种高速，大部分情况都是非常平直的，就是没有那么多的大弯或者说是多角度变的弯道，所以在国内问题不大。国内我真正有印象，就是这种公路让我印象深刻的唯一一个也在云南，就是在昆明到磨憨的那段公路上，它的限速是120，但是它一路上那个弯道也非常的大。当年我们是在拍《越野路书》的第二季的时候，开着三寸身高 MT 胎的这个 LC80 一路开，我是第一次感受到，觉得一条高速公路120的限速限得太高了，应该再限低一点。这个是昆磨高速的一个情况，但这种公路确实全中国我开了这么多的路是相对来说很少见的，大部分的路都是通过修隧道啊修桥的方式基本都给抹得很直，中国的路的特色是这样。
所以中国的消费者可能不用太用担心，但是我觉得这个车的转向的一个特性，如果要是放在国外，比如加拿大，比如意大利这种地方来开的话，我宁愿选择上一代的转向，这一代转向我并不喜欢。这是关于它的转向。然后关于整体的行驶品质，因为这台车现在第五代自定义人用了全新的 SGP 平台之后，它的整个车身刚性包括抗扭转性都有了很大提升，这个是可以感觉出来的。虽然很玄学啊，但确实是可以感出来，整个车底盘往上的部分它整体的一体性更好，尤其在一些过急弯的时候它的感觉是更好的，这个是可以感觉出来的。至于底盘方面应该是比上一代舒适了，侧倾也会略微的大了一点点，但是依然在公路的操控性能方面是很一流的水准，这个是不变的。这个是它的操控。最后再说一下隔音啊，这一代新能源的隔音比上一代我认为也是有了比较明显的进步，也是能感觉出来的。它的发动机声音 2.0 的和这台 2.0 IB 版，其实我现在急加速踩一脚，其实还可以。胎噪方面控制也比我的混动 CR-V 要好一些，所以它的隔音我觉得依然算不上跟昂科威啊或者说是一些美系的 SUV 那么高的水准，但至少在本田、马自达、斯巴鲁这三家里面，自定义人目前的隔音的水准做的是挺不错的，这是我对它隔音的一个评价。好了，那么动态体验部分到这里差不多就结束了啊。最后我想着重说一下的就是斯巴鲁第五代森林人上相对来说比较普及的 iSight 系统。我先说一下我对这种系统的一个态度，首先全自动驾驶或者说是各种风格的半自动驾驶我是绝对不信任的，在当前的这种路况当前的这种条件下，如果你过于信任自动驾驶是非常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这是我的一个态度。而在此之前呢，我对辅助驾驶没有什么感觉，可也就是这次去加拿大探路，在两周内开了10000公里，每天差不多都要开700-800公里，多的时候一天要开1000多公里的时候，发现这套 iSight 系统的辅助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套系统首先虽然很多厂商很多车型都会有这种自适应巡航啊、车道偏离预警啊或者主动的一个纠正啊这些功能，但是斯巴鲁在很多细节上做的是非常非常好的。先说第一个细节，就是它方向盘上这个单独有一个车道偏离主动纠正的一个开和关的按钮，你单从这个按钮的位置来看，你会觉得这个按钮其实是挺突兀的，按理说像它车道偏离预警是在上面，然后防碰撞预警也在上面，它似乎安全配置应该都往上放，可是它却把这个按键搁在了一个最最好摁的地方，因为这个按键放在这里真的就是最好用的。很多时候车道主动的偏离的一个纠正啊，我不是希望它完全关掉，可能是我走在当前的路段跟那个轨迹线不清楚了，或者说是因为临时修路然后摆了桩头，我不得不要强制去压这个轨迹线，又或者是在一些冷的地方有雪的地方，你会经常发现两车道的这个马路它会只推中间的一个车道出来，然后大家遇上会车的时候互相再让一让，这样效率比较高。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你的车道偏离纠正系统你给它开启的话，它会一直跟你各种较劲。而我希望就是我不希望它开的时候摁一个按键就把它关上，然后我需要的时候再摁一下就能找回来，这个就设计的非常好。从这里能看出来啊，这个设计师或者说工程师在把这个功能设计完之后，不是单单的在实验室里去试一下或者说在自己的测试场里去跑一下，而是真正到了实际路况去体验了一下，然后最后发现这个功能必须要放在一个最好摁的位置，然后放在这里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细节但我觉得让我感受很好的一个体验。很多车型甚至这个功能都没有实体按键，而是一个触屏，你要到里面不停的去自己去找，就非常非常的不方便，这是一个细节。第二个细节就是自适应巡航或者说是车道的一个排队功能，在城市拥堵的时候一个排队功能，很多细节都做得很好，比如和前车的距离的一个把握，以及一定程度上的灵活性。像是当年沃尔沃一个最大的特点就是前车哪怕不管跟你隔着多远，只要它急刹，然后我也会跟着急刹，其实完全没有必要，我们正常人类的驾驶员不会这么干的。前车急刹，我前面有足够的缓冲区，我肯定是慢慢的踩刹车，慢慢的把车滑过去就可以了，而不用我必须跟前面1:1的保持一个绝对的距离。在这方面斯巴鲁控制得很好，虽然它的这个
车道自适应巡航跟前车的距离和绝大多数这个系统一样，都是一个就算你调到最近，它的距离也是相对来说比较远的，这是为了一个安全的考量，它不能像人那样跟得那么的近，但是它会有一定的冗余的灵活度，就比如拐弯，比如前车减速，比如我要加速，或者说有什么别的情况，它会允许我靠得近一些，合适的时候我再慢慢的退回来。这个是在绝大多数高速行驶的情况下真的非常好用啊。像我这次去探路的时候，我们最常见的事就是前面找一个货车，因为货车司机一般对当地的路况都是非常熟悉的，或者找一个当地的车，然后用 iSight 跟着它，你会节省很大的精力。我的脚就放在刹车踏板的底下，我只用思考一件事，就是需不需要我有什么紧急情况，需不需要我去紧急制动就可以了，这个时速多少，限速多少，很多时候我就不用再去考虑了。从这个角度来看，我想的事儿变少了，我变得更专注了，其实就是更安全了。或者我再换个方式说啊，因为那几天我每天都要开10个小时以上，我就算是自己完全集中精力控制这台车，我不可能很长时间的永远100%的精力去维持这个状态，而且很可能精力衰退的比较厉害，会有一个更不好的状态去驾驶。但是有 iSight 系统的辅助，或者说这类的自适应巡航系统的辅助，包括车道的一个偏离的纠正，至少我可以是以一个60-70%的精力就能保证安全，而且我会非常的放松。这里也说一下，这种行驶在你不熟悉的这种路况，尤其是像加拿大这种地方，经常有野生动物可能会蹦出来，然后山路的弯道也比较的急，你跟着前面的一个车，当地人的车是最好的，要撞野生动物也是他先撞，就一个野生动物蹦到你俩车中间的几率就太小了。拐弯的时候只要弯不是特别大，它的这套系统还是能跟住的，前车拐弯了，但是我的车速也会跟着它一起去减，而不会出现有一个弯道前车一拐弯我就探测到前面没东西就开始直线给油了，不会有这种情况的。当然弯道太大了还是要主动的去取消一下它的巡航的，这个是在高速的时候它给我一个很好的感受。在城里也同样如此，在城里的时候，首先它是有一个接近排队功能的，就是我可以跟着前车在红绿灯一起刹停，前车停我也停，停住以后前车启动的时候，我也可以只要轻拨一下这个恢复键，我就可以继续跟着它起步，然后继续跟着它然后前行了。所以在城里驾驶也非常非常轻松，不用像很多车型一样我可能要重新启动整套自适应巡航系统，或者说是我启动不了，需要我开到30公里以上的时速才能启动，它都没有这些的问题。而且还有一个比较细节的地方，就是它在这个中央仪表盘上有一个设置，就是它可以设置你的自适应巡航的跟车的一个敏感度，有4档，从最经济到最 dynamic 就是最动态，就是越经济的模式它会越缓和越迟缓，前车加速它不会太着急加速，然后越往这个动态模式它会跟的就是越激进。但说实话我觉得这四个模式彼此之间差异很小，我还得多摁这个钮去调，所以我觉得不如就留2档，一档经济一档动态就足够了。然后整体的它的包括对一些有雨有雾的天气，它的一个继续的判定，它这两个摄像头的继续的一个判定，都是我经过加拿大10000公里的感受，包括一些城里温哥华行驶的拥堵路况的感受，都是让我感觉非常好的。所以我觉得这台车目前最大的一个竞争力，相比它的很好的操控性，很好的越野性，在城市 SUV 里啊，这些你是用户可能很难感受得到的，尤其是很多只在城市里去驾驶的用户。可是这个自适应巡航或者说是这个 iSight 系统，这一套系统是你真正能够获益而且真正感受非常非常好的。我建议买这台车，买 2.0 或者买 iB 版，也就是混动版，这两个我都觉得没有什么太大所谓，但是无论买哪个版本，我觉得选上这个 iSight 系统都非常非常的有价值。OK， 那么到了我们最后总结的时候啊，这台 iB 智擎版，也就是混动版的森林人，它的一个动力感受，如果要是简要的说的话，在低速行驶的区间段，它的整个的平顺性，它的整个的响应性，当然也有 CVT 变速箱和一个油门逻辑的区别啊，但总体来说是比上一代 2.5 的森林人和这一代 2.5 森林人做的明显都要好的，这一点是一定要给赞的。而且它的这个油耗肯定也要比 2.5 的森林人要省得多，它会比 2.0 的还要低一点。可是在动力方面，其实它是离我的预期有一点距离的，因为原本我认为 2.0 iB 的，也就是智擎版的森林人应该能至少达到 2.5 甚至超过 2.5 的一个水准，但实际上
实际感受下来，它的爆发力，如果用排量来形容的话，应该感觉是介乎于2.3到2.4左右，离2.5差那么一点。从这两台车整体的感受来看，包括他们整个平台的升级，然后隔音的一方面的进步，还有本来森林人就一向在同级别它的越野性能和操控性能一个很领先的一个综合的一个水准，这两台车依然值得推荐啊。好了，那本期萝卜报告到此结束，我们下期再见。顺便也跟大家说一下啊，就是我在加拿大开10000公里的时候，最讨厌的就是这个轮圈。目前在现场呢是2.0版本匹配的都是这个轮圈，然后2.0 IB 版就是智擎混动版，全都是相对来说比较正常的轮圈。这个不正常的轮圈和正常的轮圈它的区别在哪儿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轮圈的这个边上，它是全都有这种类似于护板的凸起，然后包括整个轮圈的密封的面积也非常的大。这会造成一个什么结果啊？就是我在加拿大开那个 Dumpster Highway 最后的1000公里，因为它全都是土路，而且有很多碎石和沙子，而且有的时候还会有雪，雪会把土变成泥，泥会把石子固定在这个轮毂里面。而且因为它这是全封闭的设计，它并不能自己行驶的时候像正常的轮圈那样把一些泥给自动甩出去，它甩不出去，全都在里面铺出来厚厚的一层，说不好听的像癞蛤蟆的皮的那种质感的，我有照片，真的很像。然后这个美观与否当然无所谓，一般也看不见，可是它会影响到你的动平衡，因为当这个石子儿和这个泥它厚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四个轮的动平衡就出现问题了。所以我整个回程的路上，因为找不到一个能清洗它的办法，所以都是100公里一路抖回来的，没有办法。只有回到了温哥华之后，拿着一个超高压的水枪，一个 coin wash， 就是那种投币洗车的自助洗车，然后把水枪从这儿插进去，然后才把这个轮毂真的清理完了。而且它这个水枪经常会水会反到我的身上，所以这个轮圈我觉得一般城市驾驶肯定没有问题啊，但如果真的是长途穿越呀，或者说是去一些有雪有泥有石子的这个路上，这种轮圈真的不太实用。说实话，你觉得这种轮圈好看吗？从你的角度来说不好看，这不就得了吗？所以这个轮圈我觉得从我们年轻的90后摄像师的角度来看也并不是特别好看，不太推荐。